5个号事故，艺人林志玲 IG 发动态表示非常心痛，要为救灾人员打气，希望大家渡过难关，并随即捐出400万，希望协助受伤受难者。 艺人还有台语金曲歌后詹雅雯捐100万，港星杜汶泽同样捐100万给罹难者家属，网红馆长陈之汉也捐250万要给政府救灾，凤梨叔叔吴弘毅则捐30万给遗体修复团队。政界也有许多人爱心驰援，蔡英文、苏贞昌各捐1个月薪资，江启臣也捐月薪20万，民进党立院党团捐100万给卫福部，中央党部捐100万，再加上全体党工将捐1日所得。 台中市长卢秀燕、桃园市长郑文灿、高雄市长陈其迈、新竹市长林志坚、嘉义县长欧章良跟屏东县长潘孟安都捐1个月薪资。艺人政界爱心源源不绝涌入，光卫福部5号统计收到捐款就破6000万，但前卫生署长邱淑媞竟然开炮。 邱淑媞怒批谁又伺机发灾难财，很明显知道人祸了，官署竟然还出来募款，质疑是转移焦点，把人民当提款机。这一个时间点都要有点人性啊，觉得很多事情不要把它政治化，每个人都要有点良心在你的心里面。后续的如何使用怎么公开透明，我们不能滥用国人的爱心。 救人就在关头，绿营懒得多骂邱淑媞，国民党也无法护航，只说卫福部专户后续要透明就好。其实卫福部早就说明，捐款指定用于伤者医疗复健、家属经济支持，每个月都会统计用途，绝对公开透明。希望有心人士别借着外界爱心政治操作。三立新闻周年仲凯、刘家伟、黄大峰台北报道。